淋令雨打聲，踢水路泥泞，舉傘蔽遮天，望家燈火明。這首詩以雨夜歸家為主題，描繪了一幅風雨交加卻充滿溫馨期盼的歸途畫面。全詩透過聽覺、觸覺、視覺的交織，表達了外在環境的艱辛與內心對家溫暖的渴望。淋令雨打聲，首句從聽覺入手，淋令二字以音，既寫出雨勢之大，又帶有一種音韻美，為全詩奠定了風雨交加的背景基調。踢水路泥泞，此句轉向觸覺與動態描寫，路途的泥泞與步伐的踢水，生動地刻畫出雨中行路的狼狽與艱辛。舉傘蔽遮天，這是一個動作描寫。這把傘不僅擋住了風雨，也仿佛在天地與自我之間撐起了一個小小的保護空間，展現了人在風雨中的堅持。望家燈火明，全詩的情感高潮與靈魂所在。外在的環境越是冷冽、黑暗、泥泞，遠處家的燈火就顯得越發溫暖和光明。這首詩運用了以景襯情與欲揚先抑的手法，前三句極力渲染雨夜行路的孤獨與艱難，都是為了最後一句燈火明作鋪墊。它傳遞出一種無論外面的世界多麼風雨飄搖，只要想到家中的溫暖，腳下的路便不再艱難的治癒感與歸屬感。